9宫格的冰山。8寸的，非常好吃。肥味的半熟芝士，这个老好吃了，可软。哇，酸酸的，甜甜的。冰山熔岩蘸抹茶酱，哇，不知道好吃不好吃。哇，这个抹茶酱好苦啊！抹茶蜜豆，今天吃这一只可爱的小熊慕斯，巧克力，直接拿着吃。哇！看能不能一尝到点。哇！哇，太浓了。冰山熔岩新吃法，冰山熔岩加巧克力奶油，看看感觉怎么样，味道好不好？哇！
味道好极了。抹茶慕斯，哇，好软，里面有红豆。太浓了，抹茶味的蛋挞，我自己做的。脏脏毛巾卷，冰山熔岩蘸蓝莓巧克力酱，哇！不知道感觉好吃不好吃啊？
今天吃个粉色的毛巾卷，来颗小黑。师傅，好吃吗？你别去，不要影响我。我也想吃。好香啊！这个不好吃，皮太厚了。今天吃这个巧克力味儿的小蛋糕。哇，奶油好多，太幸福了吧！